大家噔噔噔，跟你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我也不知道怎么会变这样诶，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。而且我去上面看过了，因为我是边走路边插树苗的，所以看起来我好像盖了一个迷宫诶。它里面看起来超级像有一些奇怪的路，你看，我好像盖出一个迷宫的感觉，怎么办？我们那个大樱花树还要盖吗？应该要吧，肯定要盖的吧。然后呢，我跟你们说哦，我们家有一个悲剧诶，就是啊，我直接带你们去看，我们家被奇怪的东西包围了。我记得我家这边走出来是海，现在变成冰次地形。OK，我知道这个我说过了，对不对？我家现在四面八方都是海，然后好像都会结冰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，往这边走，它也是会结冰的，就是往东走也会结冰。然后我就想到一件事啊，我们上一集不是才把地狱给重置吗？然后多年以前，我非常聪明的做了一件事，就是某一季的某一集的某一部影片，哎，你看结冰了。好，某一季的某一集的某一部影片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应该是第二季。我的标题写所有的坐标都在这里了，大家记得那一集吗？我在想啊，会不会那个坐标已经失灵了呢？我上一集把那个地狱给重置了，对不对？我今天其实是用先行版，24W34 来开游戏的，就是因为我要用到一个 bug。那个 bug，OK，我说过我不用 bug 的，但是我真的很抱歉，我不管了。我速速拿个东西，然后带大家去看，真的超好用的 bug，就跟地狱有关。啊，居然是这样！我先爬高高一下，好，从这儿，我们从这里挖上去。OK，到机缘了。这个 bug 啊，一定要这个版本才能使用，24W34A。然后我试过了，在下一个版本35的时候就已经被修掉了。这个呢，哇，这应该是目前穿破机眼第二简单的了。那最简单的那个早就被修掉了，那这个果不其然，马上就被修掉。总而言之呢，在机眼底下放一个草地。然后对它撒骨粉，它就会长草嘛。只要长到两格的草的话，不管上面是什么方块，都会被吃掉。好像这样，这个，嘿咻，你看，吃掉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大家，我的基岩曾经穿过一个大洞，大家记得吗？哎，我有没有丝绸？哎呦喂，那我不用带这么多草地。我曾经在地狱上面这个基岩啊，把它打破一个超大的洞，大家记得吗？其实我把地狱重置的时候，真的觉得那个洞不见了，很可惜。我今天真的揪着心开先行版，你看是不是很简单？我今天就要把那个大洞全部打回去，我真的跟你拼了！我昨天特地把所有的坐标都在这里了，那一集我特定把它看完了，我要检查这些坐标究竟还在不在，尤其是蘑菇岛。如果蘑菇岛不见了怎么办？它是我目前唯一知道的唯一一个蘑菇岛。可恶，平常我都觉得丝绸产没什么用的，果然用到了吧？需要耐心，来，我跟你拼了。哇，我真的蛮好奇，它长两格草的几率有这么高吗？我刚敲那么多下，它都长两格草，哎，你看哦。嘿，你看，这么容易的吗？嘿，啊，马上失败，马上打脸。哎，不是吧？过了吗？过了，这么简单。我跟你们说，我最近啊，跟几个好朋友一起研究一些酷酷的事情，就非常需要用到基岩上面的空间，因为在地狱这样跑比较安全。我们要去很多地方，然后把各种生物抓一抓，然后吼做大事。预备备，嘿，穿了，我们就这样过来了。我不管了，我要先去解答。等我一下，我看一下哦，蘑菇岛的坐标我有记下来，-1245，然后-142，
好，我们先走。啊，不用不用不用，我有快速传送装置，哇嘿。哎，这不就到了吗？好啦，我跟你说，其实中途我回家一趟，因为我忘记带黑钥匙了，直接盖了。好，这边过去理论上要是蘑菇岛，这是我在这个世界里遇到的第一个蘑菇岛，也是唯一一个。拜托了，行行好，求你了。Oh no！ 有伏地，有伏地。我下一站还想说要去釜底的，这个釜底是肯定是新的啊。好，不管了，应该不可能死翘翘吧，我有穿装吗？啊，没有，不可能死翘翘，我就只是看一眼而已。烟火准备好，我随时准备好跑路。藏玉洞窟底下是藏玉洞窟，值得我冲一下吗？哎呦，开始被打了。我就看一眼，我只是想要看看。哎呦，森林大火，当作没看到，当作没看到。我以后会来吗？肯定会。不行，这个要救一下。等等，他根本已经失控了，这我救不了。我看一下这个三楼，等我一下哦。是新的，是新的，没来过。好，下次再探，不能分心。等下我打一下就好。我打一下，快跑啊 ！OK。大家，蘑菇岛没有了，我们没有蘑菇岛了。虽然我已经有把蘑菇牛牵回我家了，哦天哪，还是好难过。总而言之呢，基岩上方的这个地狱传送门可以进可以出了，以前是只进不出。那它自从可以进出之后，穿破基岩就不是那么重要了。但是如果我们可以穿破基岩的话，就可以在这上面跑来跑去啊，运生物啊，很快。那接下来我本来下一站是要去釜底的啦，那还要去吗？去一下好了，我真的蛮好奇原本的釜底现在是什么。预备备，嘿，到了，就是这儿。这边过去本来应该要是一个林地釜底，唉，我不要说林地釜底了，我觉得过去它要是林地都有点困难啊。哎笑，哦，果然这是哪里啊？怎么会在这里 ？Deep Ocean， 一片海洋，它是一片海洋。僵尸过去了，你是不是过来了？真的耶！好啦，大家，总而言之，所有的坐标都在这里的那一集彻底的废了，我完全失去了蘑菇岛啊。然后其实我刚才在回来的路上死翘翘了，我真的很不想跟你们说，完全不想面对，我居然走地狱的天花板也能死翘翘。来，怎么死的？你们猜，绝对猜不到。就是我刚刚在用翘翅的时候啊，因为烟火快没了，所以有一段路我就用跑的，就快到家之后我就用跑的，结果我从我刚才穿破了那个基岩洞跌下来就摔死了，有这种事。那今天我还想去地狱一趟，但是我这次要穿装了，谢谢大家。我看看能不能找到朱布林堡垒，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吧？食物应该够吧？反正我们可以一直传送，多带一点。好，出发。我看看哦，这里有一片岩浆海，我们往这边飞看看。这里新的地狱我也没有探索过啊！什么什么？阿雷，又一个，这个不可能是同一个吧？当作没看到。他好像卡住了，把他。啊，什么？我没有解过吗？怎么可能？啊，是不是全部都要重来了？啊啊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！哎，我正想放弃的说，哇哦，我想说这我飞了好长一段时间了都没有找到。想说找个地方落地，准备回家，就找到了。好，我是想来拿个猪鼻就回家。这里有个箱子，我们拿了，快跑！我没有带弓，遇到蛮兵真的直接 GG 哎，没有神 AI 吧？没有神 AI 吧？我开什么东东？幸运二，他有给我什么神秘厉害的东西吗？好，没有人要过来哦，没有人要过来哦。嘿，嗯，普普通通，普普通通。
哇哦，每次进来我都觉得超紧张的。我决定去偷蛮兵的箱子。哦，等一下，坐标先记一下，31765-653。我要把它接通喽，我接。兵呢不在，我开，没东西，可恶，骗子！我还以为会有什么厉害的东西。还有吗？一定还有，不可能只有这些箱子。有蛮兵的地方就有宝藏。好，我要接起来了，我跟你拼了！没有人看守这个。等一下，这个拿。旭旭，捡到了。可是我的目标是上面，是里面那些，里面一定有好东西。好，我们上去一下。这里有个洞，没意外的话，我们可以从这里穿过去吧。OK， 来了。这里有没有落脚点？我们直接落在这里会不会太嚣张？应该不会吧。我看看这边，我们从这边挖进去好了。虽然我不太记得高度是多少。看一下，看一眼。啊，挖通了。好像不是这儿。好，继续。等一下！吓死我了！哇，到了不得了的东西啊！等一下哦，保险起见，这样。OK， 哎呀，小意思啊，直接经验塔。啊，有人有拿弩呢，我就不信还有蛮兵，蛮兵应该都冲过来的吧？我就看看，我开。谢谢，我开，是不是有点普普通通？都拿。难道这里不会有猪鼻吗？不可能。哦不，我手上拿这个就是猪鼻啊。OK， 啊，我以为会有很厉害的冒险，虽然我还是吓破胆的啦，可是就是要死一下啊。等一下，有没有？蛮兵没有，好 ，OK， 这样我才敢乱说话，就是要死一下，然后辛苦的捡尸，然后有些地方就是要堆尸才能通过啊，这样才是冒险啊，没有蛮兵我才敢这样讲。好吧，我今天其实还想去另外一个地方，走，哎，我有这个，哇嘿，啊，每次回家第一件事就是要收箱子。收拾身上，然后就会想到我箱子根本就不够，可恶！我下面这个什么时候才要用好？请问巧克白，你可以再拖一点吗？哎，有一个箱子，什么时候放的？哦，这是根本没拔走，这里本来就有一个放药水的箱子。哦，然后我以前有一个杂物箱，它已经堆满了，我就准备了第二个杂物箱，结果也快满了，怎么办？巧克白，你下次一定要赶快把底下的箱子放好，不然你看看你身上这么多东西没得收，是不是很烦？对吧？无论如何，请记得现在这个很烦人的时刻，就会叮咛自己一定要把下面的箱子放好。我问你们哦，如果我把箱子全部变成无缝的排列，会不会变得很丑？这些空间全部消失，然后箱子直接并排，是不是会很丑？啊，究竟怎么样才可以美观与实用兼具呢？总而言之，今天的战利品就这三个，1、2、3，我先乱丢，我下次一定会整理，真的，下次，或是下次就有小精灵帮我整理了，拜托。今天我还要来繁殖一下，哇，我真的很喜欢这个地方，这边来了，我看看你们啊，今天我要把你们繁殖一下。唉，好像有点困难，我根本没有设计一个繁殖的机制，等一下有点不太妙啊，等我一下哈，你们两个先去生小孩，这个敲掉 OK， 1、2、3，谁捡的，应该是这个 FOF 捡的，好，然后 EOE 还没有捡到，先这样。好，
我上一集刚好做了很多床，过来了，你们马上过来生。借我放一下，我先放在这儿，我要开包包了，我很抱歉，我身上从来没有这么乱过，但我家的箱子就真的不够，抱歉。刚才是回溯吗？OK， 挡住，挡住，生！趁他们相看两不厌的时候，我决定在这里偷偷盖一个繁殖区，应该不会有人发现吧？我想想哦，我要在这里放一两只村民，然后他们生出来的小孩会直接掉到底下，就从这里跑出来，这里会跑出小村民，哇塞！这样。我想想哦，小村民是不是可以从中间的洞掠过啊？我记得好像可以，是不是？给他们一支火把，然后这里把它关起来。哎，这样可以吗？小村民会不会从底下掉出来？会吧？哎，我觉得有可能哎，我们试试看，有没有可能是他们很久没有睡觉了？我给他们两张床看看。好，我暂时先不管你们了，可恶。我要去一个非常黑暗的地方，那个应该是在超早超早以前，我在那里关押了非常多的村民，我非常不愿意面对那个地方，因为要把村民挖出来非常棘手，但好像没办法了，就是这里，来吧。这里有超多超多超多只的村民哦，这里还有来不来不我都忘记你们这里有关在这里的了耶，哎，我真的忘记这些人了，哎，我以为这里只有无垢村民耶，好好，我很抱歉，我真的忘记你们了，我运一只出去，好，我要运一只无垢的，谁我也不知道，随便，就你了，去吧！啊，那个他妈的撤走了。OK， 回来了。哎，再到一只了。好，出去。好，又是运送地狱。好险，我上一集的那些活塞们还没有拆掉，应该可以安全到家。他到底为什么会突然冒绿色粒子啊？有谁可以告诉我？他居然对他原本的家念念不忘，哎，在监狱住久了居然会怀念监狱的吗？我跟你们说，我想到一件事了，我根本不用把他运回家，因为我的目的是要生出一只图书管理员，不，制图师啊，因为我要换那个冒险地图新的那一张，所以我干嘛把他带回家啊？因为他并不是一次就能开到，我应该在底下，你最好不要给我生出来啊，生出来啊，那我这样运是为了什么？不，我的努力都白费。哎，你们两只刚好住到这个洞好了，这里是为你们准备的新家，希望你们喜欢。给你，啊，不能放这里。哦，吓我一跳，吓我一跳。给你。OK， 把它打开吧。啊，绿宝石，纸。有了有了有了，哦，八个绿宝石加一个指南针可以，哇塞，它不是每一只都可以开到哎。好，离我家最近的到底在哪里？让我看一眼，拜托拜托拜托。哦，很近很近哎，很近，我们过去看一下，在西北方。好，我们先起飞，刚好来西方看一下这个完整的尖刺地形啊，冰刺。他自从变成冰刺之后再也没有来过。哎，到了到了，白点点在移动了。超级近的耶，就在这儿耶，就在这儿。到了，哎，刚好有小北极熊。该打了吧。